次最主要做这个数位科技导入登革热防治的工作，动心起念就是减少工作人员的负担。是因为疫情的关系，一天可能会同时喷2到3场，甚至4、5场，一个人力怎么画这些区块？基本上我们就必须要没没没力，好几个同仁一起加班，所以非常的耗时。我觉得在这一次示范案的过程当中，有人能够牵起他的桥梁，去搭建两者之间，让彼此更容易同理，我觉得是可以让事情更顺利。其实这个最好的地方是在于他有进到现场去蹲点，而不是只有在办公室自己想，到现场去就会观察到这个地方可以用数位科技来改善。我们就尝试想说做一些 prototype， 那看看能不能帮这些卫生人员省一些时间。这个工具的话，主要就是帮助知青还有帮助喷药的人员，他们可以去上传场次去做他们的分组管理，做这些数位化的记录动作啊，例如说喷药的人是谁，遇到的卫教人数是谁，是不是有执行开锁，跟随的员警是谁，那他还可以去做上传，例如说每一次的开锁，他都需要上传照片，都要一些记录的动作。遇到的话，你就在上面回，我们场后会直接在线上回你。在地图上面显示了台南目前开放资料里面有的80万个地址资料，框完之后会在左上角这边显示总楼层数、总面积，然后还有建议派遣数。所以我觉得这个后续这个线上作业之后，我只要一键产出，减轻我非常大的一个作业时间。那我想数位科技的导入可以协助我们公共卫生做了非常多的流程上的改善，以及那些繁琐的事务的简化。基层同仁那一边也非常多的好评。防疫是要分秒必争的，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减少我们现场跟后续的一些作业时间，把这些时间空起来做更有效率的事情。你有这样的场域去做尝试的话，我觉得才有办法去激起公民真正的投入，帮助到更多的人。